绝地战警了解一下，始皇仅靠这一部电影就从影坛菜鸟成了好莱坞顶流。你知道让威尔史密斯从影视圈3、4线一跃成为好莱坞顶流的电影是哪部吗？正是1995年的《绝地战警》。在这之前，始皇只主演过一部文艺片6度分离外加一情景喜剧，纯影坛新人。而这片之所以能成功，我觉得原因之一是剧本和始皇的契合度太高了。《绝地战警》的英文名字是 Bad Boys， 直译是坏小子。威尔史密斯在里面扮演的是一个性格跳脱、玩世不恭的警察，而在现实中，他也是一个相当不安分的主。话说，始皇的爸爸是校董事会成员，妈妈是工程师。结果这哥们儿12岁就开始玩街头说唱，自己创作了整整一本写满了脏话的歌词啊！被他奶奶看见后，那差点没给老太太气犯命了。始皇后来表示，也正是从这开始，他决定再也不会在音乐中用脏话来表达情绪。在高中毕业后，始皇被麻省理工预科班录取，但他却果断选择了退学，去跟人搞说唱组合，在说唱圈打出名气，拿下了格莱美后，因为花钱花冒了，税交不上了，被 IRS 括弧就是美国国税局给狠狠地上了一课。为了赚点快钱来还债，始皇选择去演情景喜剧。在电视圈小火之后，始皇又给自己定下了一个当年在其他人看来非常扯的目标，那就是要成为好莱坞最有影响力的电影演员。然后他主演的第2部电影《绝地战警》就爆火了。始皇的人生轨迹横跨了好几个圈子，且在每个圈里他都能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。这老哥不得不说是真有才华。说回到《绝地战警》系列，这片当年最被观众喜欢的2个点是冲击力十足的枪战爆炸场面（括弧这是导演迈克尔贝的绝技回扩）以及尺度大开的各种搞笑段子（括弧大部分都是始皇在现场发挥回扩）。当年导演就是奔着2级片的尺度去拍的。而在这个暑期档，《绝地战警4》上映了，北美那边比咱早上了好几天，那票房已经爆了，被称为是拯救了这个夏季档票房的作品，是2024年北美开画最高的2级电影，全球周末票房1.046亿美元，大大好于预期的7000万，逆转了北美暑期档的颓势。截至今天，票房已经卖出去2亿多美元了。而在口碑上，爆米花指数（括弧也就是观众好评率回扩）高达97%，这口碑是相当的不错。为什么这《绝地战警4》能这么火爆呢？因为它很好的继承了前作的2大特点，首先就是足够精彩的动作戏、大场面以及狂轰滥炸。毕竟这系列的开创者是爆炸贝，大场面、大视效是人家的看家本领。而在这全新的第4部里，导演不只继承了爆炸就是艺术这一核心理念，更是研究出了很多代入感十足的第一视角镜头，比如始皇的这个第一视角射击镜头。有扔枪后镜头跟着走，丝滑的切换到另一位男主马丁·劳伦斯的神级转场。更夸张的是，导演还搞出了炸弹筒第一视角镜头，观众的眼睛就好像长在了这东西上面，直奔着主角就轰过去了。而在动作戏上，普通的打斗和射击已经不能满足导演了，高空坠击失重肉搏了解一下，在急速下降的狭窄机舱内跟敌人打成一团是种什么体验呢？导演的镜头运用成功让观众坐在椅子上都体验到了失重的感觉。此外，导演还传承了迈克尔贝开创的低氧环拍，这也是绝地战警系列的招牌镜头。别以为爆炸贝只会玩爆炸，刁钻的镜头也是他的绝技，而低位仰拍正是他的妙招之一。用长焦镜头仰拍演员，视觉空间压缩，背景画面迅速划过，与静止电演员形成反差，这让画面有了最大化的视觉冲击力，营造出了一种大片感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穿插在片中的大尺度喜剧元素，这对搭档满嘴限制级词汇互打嘴炮是电影的另一大看点。要知道这片的喜剧灵魂就在于始皇和马丁·劳伦斯，当年的第1部里有很多限制级台词都是他俩现场编出来的，而在这最新的第4部里也有很多搞笑桥段。当你最胆小的兄弟活明白了，他就不会惯着任何人，干什么事都理直气壮，偷衣服被抓会反客为主，骂白人种族歧视。 Just because we black, we still in your what? Look at your shirt. 跟黑帮枪战毫不顾忌，找空闲吃糖。You had? No, like jelly bean. Nobody likes that shit. 被白皮鳄鱼咬了也得骂2句再走。That motherfucker racist. 活明白了是好事，但就是跟他一起出生入死的始皇有点遭罪。每次他一发癫，队友始皇就被坑，但谁还没有一个总坑队友的兄弟呢？这对搭档绝配。目前这部将惊险动作场面与喜剧元素相结合，堪称年度最佳商业片之一的《绝地战警4》，定档在了22号，也就是周6上映。想体验爆炸美学的真正魅力吗？想在观看精彩战斗场面的间歇再来点大尺度搞笑段子吗？这部《绝地战警4》绝对能满足你。